视频一键转成动漫效果。无论是做慢剪视频，还是剪辑去重，甚至是做原创来过中视频计划，这一直都是一种提升原创度且非常受欢迎的创作效果。虽然很多人都很熟悉，可是还是有很多小伙伴不知道如何操作。今天博就给大家分享2款视频一键转漫画的工具，有电脑版的，也有手机版的，大家可以根据需求直接搜索下载使用。我们只需打开软件，上传要转漫画的视频，再选择相应的效果即可。一键转成动漫效果非常简单，软件虽然提示需要付费才能使用，但在导出视频的时候仅仅是在右下角添加了软件水印，不用付费直接导出，之后再使用剪辑软件把水印部分剪裁掉即可。无论是做人像处理还是视频转漫画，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。感兴趣的小伙伴呢，可以去尝试操作一下。好了，这期就说到这，找不到小伙伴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慢转，或直接在公众号搜索博先生笔记，回复关键词慢转来免费自助获取。关键词注意要填写正确。关注博我们下期再见。